花友们早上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另外一款花超大美而且是低维护的月季，是 True Bloom 系列的 True Gratitude。 这个我种在离我们家蛮远的路边，没有管理，它是按时给我开放。你看花很大，两天的高温我都没有浇水哦，有一点点焦边。它是比较高大的类型，我想甚至是不是可以当做小藤本。你看这是它的另外两根枝条，现在很多花苞也没有开。这个我是从 Home Depot 买的，如果大家看到不要错过，真的挺美。如果当做灌木养的话，可能可以长到1.5米哦，至少现在我这个好像至少有1.5米了，灌幅也可能有1米多。这是在完全放养的状态下的效果，挺不错的。好，今天就把它推荐给大家，估计有些花友已经有了。好，谢谢收看。